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上一集我们大致介绍了打呼跟呼吸中止的差别，以及这两个要如何治疗。那这一集啊，我们就要认真深入的去分析一下，什么是容易造成打呼的原因。那第一个原因就是我们的老化。老化除了会让你的脸变垂变垮之外，也会让你的呼吸道变松、变垂、变垮。呼吸道变松、变垂、变垮，就会让你睡觉的时候啊，呼吸道很容易塌陷。气流过的时候，就容易造成乱流跟震动，产生打呼。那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身体老化，不止脸会变老之外，我们呼吸道也会变老，而造成打呼的原因。随着年纪增加，我们的咽喉肌肉容易松弛，气流通过时就更容易产生震动，形成打呼声。第二个容易会造成打呼的原因就是体重。我们身体变胖啊，除了会让你在你的身上还有内脏堆积脂肪之外，在我们的咽喉部也非常容易堆积脂肪，尤其是在我们的舌底。是大家平常喜欢吃牛舌，为什么会喜欢吃牛舌？因为牛舌的舌底就是很容易堆积脂肪的地方。那同样的，我们人的体重在变胖的时候啊，舌头也是一个很容易变肥厚的地方。所以我们体重变重，我们咽喉的侧壁的组织变厚，舌头的组织也变厚。那这样子的话，会很容易造成我们呼吸道的狭窄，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体重变重的时候容易造成打呼。肥胖会让颈部与咽喉堆积脂肪，压迫气道，导致呼吸不顺，打呼的几率大幅提高。第三个容易造成打呼的原因就是睡姿。睡姿为什么会容易造成打呼呢？是仰睡比较容易造成打呼，还是侧睡比较容易造成打呼呢？没错，是仰睡。因为仰睡的时候啊，我们平躺的时候，我们的舌头啊，还有悬雍垂那些容易往后倾倒，气流过的时候呢，就容易造成阻塞或者是乱流，造成打呼。所以如果有轻微打呼的人，可以考虑养成侧睡的习惯，你的打呼的声音跟频率都会降低比起你在仰睡的时候。仰睡时，舌头和软腭容易往后掉，堵住呼吸道，增加打呼声。如果改成侧睡，状况常能明显改善。第四个容易造成打呼的原因就是我们的鼻子。鼻塞的话呢，是一个很容易造成打呼的原因，因为当你鼻塞的时候，你变成说，如果你要用鼻子吸气，你会需要费更大的力。这个费力的过程呢，会让你的呼吸道造成一个负压，更容易造成组织的塌陷。或者是说，你干脆呢就用嘴巴呼吸，用嘴巴呼吸呢，会让你嘴部的肌肉放松，让你的舌头更容易往后倒，那一样更容易造成呼吸道的阻塞。所以鼻塞的话，不管你是强迫自己用鼻子用力吸气，或者是改用嘴巴呼吸，都容易造成打呼的声音更大声。鼻塞、慢性鼻炎，甚至鼻中隔弯曲，会让气流不顺畅，被迫从口腔呼吸，也容易产生打呼。第五个容易造成打呼的原因就是我们长期的抽烟、喝酒或者是使用安眠药物。不论是喝酒或是使用安眠药物，都会容易让我们的肌肉的张力变得很低，那很容易造成睡觉的时候呼吸道塌陷，导致说打呼的声音变大。那抽烟的话呢，一样也容易造成我们呼吸道组织的松弛。所以如果有抽烟、喝酒或使用安眠药习惯的人呢，更容易打呼，打呼的频率会上升，而且呼声会变大。烟草会刺激呼吸道发炎，酒精则让肌肉更松弛，两者都会恶化打呼问题。第六个容易造成打呼的原因呢，就是我们的睡眠不足。你长期的睡眠不足，会导致你一躺下去睡觉就马上进入熟睡的状态。熟睡状态会让你的肌肉张力变得很低，肌肉张力一降低呢，一样咽喉部就整个放松塌陷，气流过的时候一样容易产生阻塞跟鼾声。所以长期的睡眠不足非常容易造成打呼变得更大声或是更频繁。长期睡眠不足，身体会进入深层睡眠补偿，这时候肌肉放松程度更大，也容易出现打呼。第七个容易造成打呼的原因呢，就是选了错误的枕头或是床垫。当我们处在一个姿势的时候，非常容易造成打呼，就是说我们睡觉的时候，下巴往内缩，或者是脖子弯曲，这个姿势呢，非常容易造成气道的狭窄以及受压，让你气流过的时候不顺，产生鼾声。所以你可以回去观察一下，如果你自己的枕头让你睡觉的时候是采用一个脖子弯曲或者是下巴后缩的姿势的时候，可能要考虑更换这个枕头或者是床垫。选择错误的枕头或床垫，让你睡觉的时候姿势不对，很容易让你的鼾声变得更大声或是更频繁。枕头过高、过低或床垫太软，可能让脖子弯曲，呼吸道受压，也会让打呼更严重。第八个容易造成打呼的原因呢，就是基因或者是家族遗传。有些人天生家族遗传就是下巴后缩，或者是有些人天生遗传就是口咽部的空间很狭小。这两种状况都非常容易造成年纪轻轻就开始打呼。所以如果你的家族里面爸爸妈妈是很年轻就开始有打呼症状，或者很年轻就有呼吸中止，可能30-40岁就有呼吸中止的状况的时候，这时候可能就要及早的介入诊断，然后接受治疗。有些人天生气道较窄，下颚结构特殊，加上家族有打呼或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史，风险会更高。
以上呢就是8个常见造成打呼的原因。如果你有打呼相关的问题呢，可以来找我。那也别忘了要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谢谢大家。